就他这个毛病啊，走了好几个医院都没人敢接，都以为是绝症。那你咋敢接呢？因为我们这儿的病友多，专治绝症。对。啊，听这个变电箱这会儿啊，好像啥玩意儿搁这搅着呢。它这个车啊比较尿性，是真正意义上的 AMT 混动，还是10档的。现在4年跑了20万公里，变速箱扛不住。哎呦我的妈！买这款车的人啊，他一定了解这个 AMT 变电箱的优点，省油、皮实耐造。加了个电机之后啊，它不就更省油、更皮实耐造了吗？那这个 AMT 有什么缺点？它这个变电箱的缺点是换挡品质差，换挡逻辑不清晰，升档有顿挫。不知道加了个电机之后啊有没有好转？经历一下午啊，才看见这小子长啥样。这块啊是它 AMT 的执行器跟阀体，这个装油的小壶啊还在这呢。后面这一坨啊，应该就是它在 AMT 变电箱里面塞的那个电机高压线搁这儿呢。哎，它这根轴怎么有点半身不遂直栽了？哎呦我的妈！它正常应该在中间的啊，这里面珠子掉下来了。一转那里面珠子在里面直扑了，拆开瞅瞅。电动车驱动电机，它难道是把那个纯电的电机给它塞里了？好像没动呢。里面的这个轴承烧死了，拉不动，找拉码试试。不对劲儿，它这里面这个轴承啊已经耍圈子了。这离合器啊，已经有间隙了，之后还是拿不出来，没办法了，只能把这玩意儿给它嘎碎了，再给它取出来了。专业动作全部磨好，看着吗？就是这个套子啊，已经给这根轴都已经干退火了。啥情况呢？咋又不动了呢？哎呦，动了！哎呀妈呀！哎呦我的！就因为这个套子退火了。把这根轴给爆死了，它这个轴承散架子耍圈子了，看这珠子全都掉在里面了。这个就是手挡离合器3件套那个压盘，这跟手动挡好像一样啊。对，它这个就是用铆钉铆起来了，其实跟手动挡没有太大的区别。这离合器片啊也已经烧了，看不出来呀。咋的？你闻闻啊。这才几年它都坏了。那德国和日本100年造车工艺，现在造出来的车不还有瑕疵吗？对。你要给国产车一些时间啊，它会变得越来越好。